3, 2, 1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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2,
起阵阵烟尘，美国与南韩五号举行联合军演，时隔七年再度展开首场精确导引轰炸演练。기원비가한반도상공에서제이담투하훈련을한건2017년이후7년만입니다。韩联社报道，这次演习美方派出一架 BEB 超音速长城轰炸机，后方还有两架南韩 F-15K 战机伴飞，并在途中投放联合定向攻击炸弹，展示美韩联合打击能力。BEB 在平原地区的飞行高度可以降低到60米。之所以能有如此超低空的飞行能力，归功于由前方监视雷达和自动操纵装置组合而成的地形追踪系统。军事专家表示，可携带核弹头的 BEB 轰炸机具备超低空飞行能力，海平面飞行速度达到 0.95 马赫，高空飞行能够突破音速达到 1.25 马赫，同时机身平滑曲面，没有多余棱角，能够有效降低雷达反射截面积。정부고위관계자는북한의잇단도발에대응해한미가북한에보내는경고의메시지라고설명했습니다또한국에대한미국의확장억제의지를재확인하는의미도담고있다고덧붙였습니다北韩近期向南韩释放大量会晤气球，加上试射侦察卫星，触发日本空袭警报，种种破坏地区和平的举动，引来南韩当局强力反制。朝鲜半岛情势升温，美国派出轰炸机投放实弹威吓，也势必将引发北韩大动作反弹。三立新闻新唐报道。